大家都去拍这个鲜厨猫饭吧，它现在又新出了2个口味，兔肉鲜厨和海洋鲜厨。它新出的这2个口味还是鲜鸡肉打底的，然后里面各自加了31%的三文鱼和31%的兔肉。它这个鲜厨系列都是高肉含量的，适口性特别好，非常适合瘦弱和爱挑食的小猫。这个鲜厨系列里面有4包咱们之前限购的那个乳鸽猫饭，然后3包兔肉和3包海洋，总共10包才19.9块，非常划算啊！而且是由中国人保承保的，品控非常安全。没吃过后面2种口味的都去拍一单。